现在有不少朋友咳嗽啊，也有的气喘，有的呢是因为感冒啊，或者感染了新冠病毒，有的呢是长期的慢性的。那么今天我给大家介绍一个穴位，它能够帮到你，就是我们说的肺经上的一个穴位，叫尺泽。肘横纹上的靠大拇指这一侧冲到经，第一根经的时候，你就停在这儿。那么这个凹陷呢，就是尺泽。感冒了或者病毒了，那么你就做逆时针的按压，使点劲儿，有点酸麻胀痛的感觉，每次转6下啊，然后转上个2分钟、3分钟都可以。那么逆时针它是一个泻的办法，你泻它的时候呢，可以清肺热。那么你如果顺时针转，它是补的，因为肾虚造成的慢性咳嗽呢，或者是慢性气喘呢，你就用顺时针的方向，每次9次，按揉个3到5分钟啊，一天呢你可以按3到5次。小穴位大健康，不妨试一试。